美国总统大选彻夜计票，结果还没出炉，但是大家也关注选后的台美关系。前外交部长杨靖天就分析了，不管是谁最后当选，跟台湾仍然是会维持密切友好。而拜登如果当选，他的做法在未来可能会比较稳重跟温和一些，跟川普大不相同，但是基本架构上不会有太大的改变，因为美国一样是会以国家利益作为最重要的考量。不选边不押宝，睡觉会睡得比较好。不忘先小小酸一下。而对于美国选举，大家一觉醒来发现拜登一夕间在摇摆州以些微之差上演逆转戏码。原因前外交部长这样分析：邮寄投票的制度，这一部分的选票啊，今年特别多，35%左右；民主党的支持部分呢、啊，50%-60%之间。所以这一部分一开出来以后啊，就最后变成有一种这个有点翻盘的感觉。拜登摇摆州翻盘领先川普，邮寄选票很可能是决定最后结果，只是关键摇摆州被认为较挺川普，因此美国选举民调准不准也再度被讨论。还是会有很多的害羞的川粉在民调里面做不出来，投票的时候才会跑出来投票。拜登非常喜欢战斗，这个也感动了很多崇拜英雄的美国人出来投票支持他。结果还没出炉，一切充满未知数，没人说得准。不过如果未来换拜登入主白宫，台美友好关系有可能生变吗？做一点微调的部分，但是基本上面架构不会有说太大的改变。长时间的从事国会外交，他的做法会相当的稳重，比较温和。基本上拜登会等于是重新跟盟邦结盟，会比较重视包括国际经贸组织跟整体谈判的一个价值，美中之间的对抗的情势可能也会有所改变。美选战况激烈，延长赛让大家绷紧神经。记者陈刘伟成特别报道。